次上飞机，我估我就是睡觉，可能是打呼噜，落地之后，空姐就拍拍我说：“吴昕老师最近是不是很辛苦？”我有时候呢，在公共场合睡觉把打呼噜把自己打醒，就打是我知道那种，你知道吗？一声完，对，然后我一醒，我就先看看别人有没有人看我，太丢脸。太丢脸了。飞机上更丢脸了。但大家都是面向同一个方向，他不会找谁在哪。有啥？这还用找那几个人双人效应？啊，就那几个人还听不出来吗？就在这儿，就那个1K 那女的。